我们看这题目，设 A 为正实数，且 A 加 A 的负一次方是等于3，求 A 平方加 A 的负二次方之值。那么在这里，我们对这个式子两边取平方，那么我们得到这是 A 加 A 的负一次方，括号的二次方，这等于3的二次方，那么这等于9。那么这里我们把它乘开，这是 A 的二次方。加上2乘以 a，再乘以 a 的负一次方，然后再加上这是 a 的负一次方，括号的二次方，我们直接把它写成是 a 的负二次方。那么这是等于9。这时候 a 乘以 a 的负一次方，这等于1。所以呢，这里我们写下这是 a 的二次方，然后这里我们先写再加上 a 的负二次方。然后加上这2乘以1，这是2，然后这等于9。因此呢，我们就算出这 a 的二次方加上 a 的负二次方，这是等于7。这个答案